事情是这样的，有一天，一个悲观的人，我是个悲观的人。你呢？悲观的人。感觉我晕过去了。会不会我们今天的评判都不是很准确 ？Everything. Yeah. We don't even need them to speed us. Yeah. 第一天就是没办法睡觉。鱼丸丸为什么会掉裤子呢？我现在说话带喘，是因为我刚刚玩了2下滑板。不行啊，真的，这出不了红油，完蛋。什么？三千给钱，快点，1000元！咋还坐屁股下面呢？我真酸哟。搞错了重来，其实是因为把钱还也接不住。啊！居然玩这种事情，难以置信。那太贵了，哇，这个东西好贵，为什么这么贵啊？感觉这么穷，我输掉了。为了吃饱，为了赚钱，有水果吃了，边角料啊。刨坑来了，乌云乌云快走开，乌云乌云快走开。确实太累了，所以鱼丸丸是累瘦了。